度经典，光亮人生，让我们一起进入品读世界。中国千年文明史，时时洋溢着诗情，处处弥漫着清香。而论诗酒之道啊，当时我们爱他，爱诗如痴，嗜酒成狂，一生与酒结下不解之缘。酒中有他涌动的生命，奔腾的激情，还有那无尽的愁绪。我们今天要品读的就是一台永久诗中的代表作《将进酒》。君不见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，无故而立。君不见你白发招人青丝，目人生得意须尽欢，莫使金樽空对月。天生我材必有用，